拳，本分南北，其形稍异，其理相通。南醉拳以苏花子为首，夹起一套炉火纯青之醉八仙，纵横湖广一带，从未遇过敌手。北醉拳以沧州千醉翁为表表者，其人心高气傲，闻苏花子之名声而不服，暗中苦练，终悟得在醉拳中加入螳螂雕手杀着，使其招式更为凌厉多变。千醉翁前言继承，随带着徒弟南下，寻找苏花子做决一胜负。嗯，啊，伙计，伙计，哎，来了，哎，苏师傅，哎，算账，算账，哎，苏师傅吃的东西哪用付钱，请都请不到啊，哎，那怎么行？我苏花子常来白吃，可不好意思。哎，那就好吧，先记在我账上啊。啊，别走。你是苏花子吗？怎么样，是真的？哼，我苏花子行不改名，坐不改姓。哼，把账先付了。为什么？现在不付，这一辈子也没机会。哼，久闻佛山苏花子的醉八仙威震两广，我沧州千醉翁专程南下向你讨教，南北醉拳一分高低啊。千醉翁，我不是苏花子，我姓贾，我叫贾花子，我是冒充苏花子混混饭吃。是真的苏花子我要杀，冒充的苏花子我也要杀，宁可杀错不可放过。前后五碗就快来了，来来来，就来啊，就来。快点，客人都吃到了。老板怎么看着？老板快点嘛，哎，快点快点，哎，就来，先送这边，哎，这边这边，快点，我找着你啊，我来了。哎，老板快点，我先走吧。啊，快来一碗，两碗大的来了，这么晚。喂，伙计，过来。哎，要点什么，先生？啊，你看看，这是什么东西？馄饨面吗？哎，你看看清楚。
哦，是松花吗？啊，好香的，好香。来来上，嘿，这碗葱花还要多呢。啊，呀，啊，这么多，哎，你把它全都吃了吧。啊，哎，这样，哎，葱花吃多了会伤胃的。哎，我给两位换两碗。哎，换两碗没那么容易。面里有苍蝇是想害死我，我要你赔钱。对了，其实苍蝇就想赔钱，你想昏头了你？还敢顶嘴？我看你是欠揍。别打我！我不是存心的，是你们打我吗？啊！臭小子，你敢作弄老子啊！我让你尝尝我鸡拳的厉害！牙齿，哎呀，激动你呀！哎呦！鸡鸭，你又多错了，又错了，鸡鸭打架，哎呦！我杀鸡宰鸭，好，真有本事啊！我要好好的谢谢你啊，老板，什么事啊？你给我滚蛋！老婆，装满了，谢谢。六个铜板，好好好，六个铜板。哎，大神，你这个老淫鬼，把我妹妹肚子玩大，你还想溜啊？啊！我玩大肚子，大姑娘，有没有认错人呐？你化成灰我都认得你啊！我还记得你屁股上有个红痣呢。啊！我自己都不知道。啊！你不承认就把裤子脱下来，看看有没有红痣。啊！快脱嘛！脱！脱！哎，脱！哎呀，脱！脱脱脱！这么无理取闹！喂，你别冤枉我这么大年纪的老头了。我才没有冤枉你呢，明明是你弄大的呢。哎呀，妹妹啊，你没有结婚，肚子就大了，你以后叫我怎么做人呢？你这个老淫鬼现在也不承认，你肚子也大了，你说怎么办呢？啊，我不要活了，我不活了。你想溜啊？把钱还给我！你这个老淫鬼，你可不要拉着我，万一我妹妹有个三长两短，我可唯你是问呢。哎呦，哎呦，哎呀！他不会死的，啊，他不会死。要不把钱还给我，我就唯你是问。
哎呀，你瞧瞧你，你这傻瓜，他抢了我的钱呐！老家伙，你把人肚子弄大了，赔点钱给人也很应该。哎呀，傻瓜，你睁大眼睛看看呐，我全身毛都白了，怎么弄大人家的肚子啊？啊，白了又怎么样呢？我听人说老蚌都会生猪啊。哎呀，你这个傻瓜笨蛋，你妈当初生个鸡蛋也比生你强啊。好啊，你敢骂我妈妈，让我来教训你这个老爷子。啊，这人，哎，你这死老头拳头挺有力的，我不留情了。小子，放聪明点做人。来，今天你该还了吧？再不还呢，我可就不客气喽。哼，苏花子欠你的钱关我什么事啊？父债子还，夫借妻还，你是他老婆，我不追你，我追谁去？那么到底欠你多少钱呢？哼，两年前苏花子借了我5个大洋，5日加2成，10日加1倍，息加息那利滚利，两年算下来嘛，本利一共欠我400大洋。什么？你等于是抢钱呢？这什么话吧，这是下过本钱的啦。哼，我告诉你啊，老公债就老公还，老婆不还是应该的。钱我就没有，人可有一个，你要不要？嗯，老梆子，怕你卖到窑子里都没人要。你这三八婆，居然敢动手打我，我看你找死！你这臭婆娘还真有两把刷子啊！还敢利滚利，你给我滚吧！我今天收不到这笔烂账，我死都不会走。头上的两个包就是连本带利的利滚利。啊！哎呀！现在还欠你多少啊？哎，不欠了，不欠了。滚！哎，滚！滚！马上滚！哎呦！这回本利无归了。哎呦呦！哇，老太婆想谋杀亲夫啊？呵，还舍得回来吗？不如归，不如归。哎呦呦！你疯了，怎么无缘无故动手动脚啊？无缘无故，你出门这么久音信全无，你当我是死的，该不该打？该打，该打。打烂东西要花钱买呀。哼，
你知道就好了，在外面又赊又借的，让那些债主每天上门来追债，你拉屎让我来擦屁股，该不该打？该打，该打，该打就打。哎，老婆，哎，让扫把倒了要倒霉三年了，哎呦，老娘像拍黄瓜一样拍你，哎呦，哼，你在外面风流快活，大碗酒大块肉的，一毛钱都不寄回来，让我在家里喝西北风，该不该打？不该打。快放我下来啊！放你！放我下来！年过节的，我都有钱寄回家，怎么会喝西北风？放我下来！住手！好，又是你啊！怎么又是你？你这死老婆欺负我吗？傻小子，你别胡来，快叫他爸爸。什么叫爸爸？快叫啊爸爸。哎，别介，小子别看他有胡子都叫爸爸啊。我明白了，你是想弄一顶绿绿什么绿？你怀疑我给你戴绿帽子啊？你神经啊你个死老头。他是我的干儿子啊。干儿子。哎，瞧你傻头傻脑，木口木面，你收干儿子也收个机灵点的。切，人家是忠厚老实嘛。哎，对了，你说你寄过钱回来的？是啊，我托广东信托钱庄寄钱回来的嘛。你胡说些什么呀？我一毛钱都没收到过啊。没收到。哎，你放心好了啊，你这个钱呢我放在口袋里。哎，你怎么？哎，我马上把它汇去啊。那就好了，我最怕人靠不住。我最喜欢用那个靠不住的人。是吗？来做我的裙把子啊。那我就放心了。我先走了。好，慢慢走，请。有空再来了。好的好的。再来坐啊。不客气。再来坐了啊，来坐啊。好，谢谢你啊。要晃的，滚滚滚滚滚滚！我们不是慈善机关呐、我有钱呐、都不给你了。慢着，我们不是来要饭的，是找你们的老板谈点金钱上的事。那你是说有生意上门？在下就是这个钱庄的老板，叫赖万家啊。你就是赖老板啊。免客气了，叫我老赖就行了啊。那这根信徒多几针呀，心里打一个的多几针，信用金匠哦，经历九百的魔力本，基本的雄心哦，绝不托你希望，即刻的为先丢的把门这里来了。哎，别啰嗦了，我到这来是要找你帮忙的。还钱呐、还钱啊。我老子在家门托你们钱庄寄钱回来，怎么老收不到啊？你一定是刘备借荆州一去不回头还钱来吧你。会。你们说话要小心哈，不要随便破坏我的名誉了。你看看我头上戴的，身上挂的，还有手上穿的和嘴里香的呀、这么大的钱庄呢、我会吞你们的？哎呀，你讲出来没有人相信呢、没人相信那有凭有据。嘘什么呀，我们没偷没抢的。
这个谈钱的事情呢，还是不要让外人知道的好啊。到我里边来谈嘛。请。赖债禅师，不错了。那这几件东西呢，是我们赖派的镇刷之宝。门环嘛，哎呦，唔丢了，你可别小看他们呐、哦，他们含义很深呢、啊。那左边一个环是左不环，右边一个环是右不环，那中间那个呢？更厉害喽，那个更厉害喽，更厉害。那中间那个环叫终身不还，想要我还钱就难上难。那我这里有另取三支，第一支叫做还钱无定期，第二支叫做还钱无限期，第三支叫做遥遥无期。我说小子，你耍赖了！你不还钱，打得你还！我推！你这什么功夫啊？推功！哼，看我的！可别出手啊！虎脚！我老虎都要推！我推你的胳膊哈、我还要推你的下巴了，我这左也推，我右边也推，我推，推的，我顶着你了，我拖你来了，我拖你，我也推你，我也拖你，我也推，我拖你到神台上面喽，让我拖得你飘飘然了，转一转，还不够气哦！爸爸不行了，不是爸爸不行，是你不行了。行，你们两个都行，不要你们足的进来，红的出去了啊！这个老家伙，改冤屈了！踢得我想吐哦！老家伙了，换回肩膀，吐怎么样啊？好，猪吧，这样的，不许挖眼。这算是正月十五寄回来的棋。不是你的钱，不进你的袋。这就当三月清明寄回来的。你干什么了？这算是端午节的钱。让我瞧瞧。真金呐！快来！我的链子！哪的链子？看看这链子呢！我的链子在这呢，财归财路喽！祖叔爷，求求你救救我！来喽，我救你！幸亏我付得快啊！鼻子！鼻子啊！我跟你一样的红鼻子！天皇托打，坐打，我扔你进尿塘，来我去投了，我低头啊。
喝杯茶，爸爸。啊，练完家的功夫很厉害呀、啊！不是他厉害，是你的功夫太差。就是嘛，要是爸爸肯教我功夫，那我就不差了。嗯，教你什么？醉拳。醉拳？哈哈哈哈！瞧你又蠢又笨，资质差，天分低，还想学醉拳呢？哈哈哈！别做梦了你。妈教我打醉拳，她还说我学得很好。小小的，你就露几手我教你的醉拳给你爸爸看看。好啊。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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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他这种醉拳你叫我打我还不会呢老太婆你真是教子有方啊你别啰嗦了你肯教也要教不肯教也要教这个徒弟啊你是收定了哼这还得强迫的呗要我教你醉拳你在做梦我才不干伙计算账了再来个醋溜黄鱼啊哎来了三块哇这么贵有没有算错啊没错连那边的牌子哎爸爸你在这干什么妈说你开溜了要我跟着你啊好好好你在这坐会儿我去小便傻小子想跟着我我接尿遁你就等着吧你想借尿遁甩我别甩着甩的啊你快回去叫你妈来我等她喝茶啊啊爸爸你又想甩掉我妈妈叫我跟着你学醉拳呢学醉拳很辛苦的爸爸我不怕辛苦你真不怕辛苦不怕我很能吃苦啊好我教你那现在我教你醉拳的绝招叫做天旋地转啊我很聪明的很快学会啊那准备了啊抱拳开马啊左手出拳啊哎呦背手左手抓右耳右手穿上指天点地快点向右转快点转啊再快点再快点停不要转了啊走过来捡起这只杯子啊是不是天旋地转呐、
是啊，是啊。力啊！爸爸，我好累呀、啊！累累就甭练下来了。哎呀！哎呀！哦！哎呀！哦！啊！爸爸，我的功夫练得好不好？好。那什么时候教我打拳呢？三天，这么快啊？三年呢？啊，还要三年呢。练马步一年，打桩手一年，你又比人家笨得多学一年，不就是三年了吗？啊，来吧，小子，先喝一杯酒。要我喝酒啊？我不能喝，喝一口我就躺下了，我不会喝。哼，不行，想学醉拳就得先学喝酒啊。哎，又不是毒药，喝。哎呀，喝，喝，喝，嗯，啊，喝。不会喝酒就是不会喝酒，才喝这么点酒就烂醉如泥了。傻小子，也不撒把尿照照你的怂样子，你以为有老太婆跟你撑腰我就会教你功夫了？你想昏了头了？你瞧你又蠢又笨，天分又低，还学什么醉拳，狗屁门都没有。你以为我天天在教你功夫啊？被我耍得一愣一愣的，你还不知道呢，小笨蛋！我天天要像耍猴那样的耍你，我看你还跟不跟我学醉拳？哼，醉猫啊！小子这么早就去练功了？还有只鞋到哪儿去了？爹，我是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全靠妈收留我，认我做儿子，我十分高兴，我不会忘记的。我十分喜欢学武功，妈说等你回来跟你学醉拳。我终于等到你回来了，想不到
爹，你不肯收我做徒弟，我知道我又笨又蠢，天分又低。爹，你又讨厌我，我还是决定走了，以免让你生气。以后我再也不会来烦你了。妈说叫你多回家里去。苏猛敬上。老头子，儿子不是跟着你的吗？现在不见了，你怎么反而来问我？哎呀，老太婆，我不问你，我问谁呀？你问我，那我又去问谁呀？哎，这小子跑到哪儿去呢？去！外面呢有一个王八蛋呢，哎，我们已经收铺了，还赖着不走，好像想死在这儿一样。有什么办法呢？人家不肯走啊。哎，不如这样吧，你去把他赶走好不好？我，哎，我怎么行啊？哎，你凶一点嘛，去把他赶走。我不行啊。哎，真的不行。哎，不不，还是你去，你凶一点，哎，把他赶走。哦，去去去，去啊！哦，哎，我凶。老兄，还要叫点什么？厨房要熄火了。嗯，你还想宵夜？这晚上不做生意的。你是个大聋子还是个大哑巴？哎，算账，哎，谢谢啊。哎呦，妈呀！小子，你话太多了。哎，哎。啊，老婆老婆，现在我们已经关门了，明日请早吧。嗯，哎呦，哎呀，师傅，嗯，哎，掌柜的，嗯，向你打听一个人，他的名字叫苏花子，你认不认识他？好，你要找苏花子，我们这儿啊，连小孩子都认识他。哦，这么出名。哎，哈哈。哎呀，他的功夫啊，好厉害呀！那你知不知道他现在在哪儿？哈，这个宝贝儿啊，是神龙见首不见尾的，他要找你啊，就方便多了。你要找他，那可就难了。哎，你找他到底有什么事啊？是不是想跟他学醉拳呢？哼，一大把年纪了，早几十年还差不多。山中无虎，猴子称大王。他还没试过我沧州北醉拳的厉害。北醉拳，掌柜的，哎，给我开两间房。啊，好好。还有，你替我买一副棺材，送给苏花子。扭来扭去的，长虱子了。伙计，倒盆水来。嗯，伙计，倒水？我替你倒水的嘛，倒水找你老婆。嗯，小子，你嘴皮子倒挺溜的。嘿，谢了。哎，听说你定做了一副棺材啊？怎么样？这样太神点了吧？你说什么？我是说啊，两个大男人睡一副棺材，挤不挤得下？嗯。那么这副棺材让你先睡吧。醉拳，发毛了？苏花子是你什么人？我叫他老子，他却不认我这儿子；我拜他做师傅，他也不收我这个徒弟。嘿嘿。这笔账难算吧？
我不管你什么老子儿子师傅徒弟的，苏花子在哪儿？哦，你找对人了，不过我不喜欢告诉你，让你干着急。你不喜欢告诉我，我有办法让你告诉我。放马过来。怎么一样的？小子，看清楚了，不一样。吕洞宾醉酒提壶立千钧。你这样拿杯啊，酒都洒了。是啊。哼，还学人家打醉拳。不一样啊！现在敬酒，啪！我敬！我敬！啊！我看你不用敬了，留着你自己喝吧。你的醉拳是不是跟你师娘学的？怎么一点劲儿都没有啊？我就给你点劲儿，好！苏花子在哪儿？你快点说吧。你倒挺硬的，你要说出来我就放了你。你打死我，我也不回家的。放他走，师傅。不放他走，怎么引苏花子出来？哎呦！他跑的，儿子，老人。苏师傅，酒后多时了。阁下是哪位？沧州千醉翁。哦，久仰久仰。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哦，醉翁自斟自饮，好雅兴嘛。苏师傅，你何不与我共图一醉？哦，有酒喝，我一定奉陪。敬你一杯。高粱好酒，好酒，我先干为敬。多谢了。行家一出手便知有没有，佩服佩服。哎，
哎，见笑见笑了，来。想不到我这老头的腰力还不错啊。你老人家多保重。哎，多谢了。对不起呀，喧宾夺主了。醉翁，我回敬你一杯。不用客气，客气我就不来了。不敢当，劝君莫举杯。那我就盛情难却了。人生得意须尽欢，莫使金樽空对月。今天有月几时来？我今停杯一问之。别糟蹋了，喝了它。醉翁，你川州过省，千里南下，不光是找我苏花子陪你喝杯酒吧？久闻苏师傅的醉拳以真化尽，我千某人很想开开眼界。雕虫小技算不得什么。不过话又说回来，我从来还没输过呢。我们北方人有句俗话叫做人不知己短，马不知脸长，你听说过吗？万事不如杯在手，苏师傅，请。恭敬不如从命。酒逢知己千杯少，话不投机半句多。敬酒不吃吃罚酒。醉翁之意不在酒。
不闯景阳冈。大家都没得玩了。曹国舅先人敬酒锁喉扣。空中卧云醉八仙，罗汉献酒。今天你算是大开眼界了吧。苏师傅果然名不虚传。还有呢，汉中离跌步抱谈都心顶。师傅，你有失斯文呐！啊，哎呦！螳螂撩鹰腿，嘿，这，嘿，啊，这，这次你可倒了霉，碰到我千醉翁，算你输定了。何姓故？常要献酒，醉到不管。哎呀！
身有酒须当醉，一滴何曾倒酒泉。老头，好点了吗？你们在这干什么？干什么？你睡了几天几夜了？我睡过头了，没事的。几十岁惹人了，让人给打得半死，还要嘴硬。傻小子，快点去给你爸爸抓副药回来。别走那么快嘛，赶去寿终啊。究竟是人还是鬼啊？人吓人会吓死人的。你说我是人，我就是人；你说我是鬼，我就是鬼。人家都叫我病鬼啊。你这个老病鬼啊，是不是活见鬼了？睡在棺材里吓唬人。哎，快把那包药还给我。在我的脚那儿。这个药刚好治我的病啊！你死你活该，药不是买给你的。老病鬼，要不是看在你就快死了，早就对你不客气了。把药还给我。药已经还给你了。哦，在哪里啊？在右边。右边。左边，右边。右边。没有啊。我的右边不就是你的左边吗？我的左边。在这儿，算你识相。让你多活几年命，
老病鬼，快给我滚出来！滚出来！哎呦，哎哎，哎呀！哦哦哦哦啊！难道他真的死了？嗯，啊！你怎么整天吓唬人呢？小子，就算找人，也不要踢我这张大床嘛。岂止踢啊！我还放火把它烧了。我问你，为什么换了我的药？是不是想毒死我爸爸？哼。那么你爸爸死了没有？死就没死，不过吃了药肚子疼，然后又拉稀了，是不是？是啊。是不是脸上发红光？又抽了一阵子筋，然后就睡着了。是啊是啊，就是这样。好了，这不没事了，那你回去吧。嗯，等等，现在没事，改天有事怎么办？有事嘛，再来找我好了。啊，等到人死了再来找你，那不太晚了？不晚，你不用这么担心，算我吃亏一点，到时候我做你的爸爸。这不就行了吗？啊，岂有此理！老病鬼，你还想讨我的便宜？你不病死也给人打死！好啊，你想要我的命啊！小伙子，我来给你把把脉啊！哎呀，脉搏太弱，虚火上升啊！哎呀，六脉不和，血气两亏啊！头昏昏。眼花花，舌头发白，你的消化不良啊！小伙子，病向浅中医，要不然你就没有命了。哎，我的身子骨硬了，嘿嘿，硬啊，死了更硬了。哎，我的腰啊！不用怕，我包医肾亏腰疼。哎呀！小伙子，你还有哪儿不舒服啊？我配一副十全大补药给你尝尝。我没有什么不舒服，就是不服气。我病菌配的十全大补药，逢气必补，逢补必消啊！病菌啊！哦，我知道了。妈妈常常提起的江湖四怪：书谱、病酒，那你就是病菌了。嘿嘿，我看你这一辈子，这一回是最聪明的啦。病菌啊，那我就要叫你做师叔了。早就该叫了，不过现在叫还不晚。师叔，江湖上传闻你们四怪好厉害的，是不是自己吹的？自吹？吹喇叭、吹笛子那容易。我们四个师兄弟都身怀绝技，书谱并酒各有所长啊。输，老输不赢，太不像话。傻小子。
没书的。啊，心境明澈一关书，凝神练气师自成，利用五指。晚坠千斤。笔走龙蛇，铁化鹰步，挺好。月上柳梢头，人约黄昏后。这下子不好玩了。从行八卦。阴阳主吉凶，定祸福。厉害，差点没有后福。还早着呢，这点不过是皮毛而已啊。那酒怎么样？酒啊，就是你窝囊的爸爸了。他呀，嗜酒如命，捧着个葫芦是东奔西跑，以为自己的醉八仙可以独步武林呢。师叔，四怪之中哪个武功最好？当然是你的爸爸啦。啊，第一呀。洋鬼子看中文。怎么从后边往前数啊？书谱病酒，排都排到最后了。说的对啊，难怪打不过千醉翁。醉拳本分南北，其形有异，其理相通。北醉拳以沧州千醉翁为表表者，此人生性奸诈，以醉拳身法暗藏螳螂雕手招数，千醉翁的醉步螳螂以雕钩踩踢捻切靠为杀招。千醉翁的螳螂手虽然厉害，但是碰上我的探脉手，嘿嘿嘿，手碰手，手捻手，他就不能走。探脉手，探脉手的招式：探、扣、拿、封、闭，五种变化，招式绵绵不绝，生生不息。我跟他有的玩喽。啊，叫我并拳行不行？你呀、啊？我也知道没机会学，爸爸常说我又笨又蠢，天分又低。你也不要那么灰心，我是专一先天不足后天失调啊。啊，那你是肯教我了，不过千万不能让你爸爸知道。就歇会儿了，不要紧。
好啊，快灭的火炉你都能够吹得着啊。师叔，药煎好了。低一点，我要拿药。师叔，我不够气。啊？要想为你爸爸出这口气，你就要练气。师叔，这么多豆腐，今天做豆腐羹吃啊？吃昏了你呀、啊！接着。太糟蹋了吧，接住了就不糟蹋了。全烂了。学会了煎豆腐就不会烂了。师叔净在唬我，豆腐那么嫩，我就不信你能接得住。师叔啊，要想接住豆腐而不烂，必须要有巧劲儿、柔劲儿，合二为一，方能收发自如啊。哎呀，这下真的吃豆腐根了，哎呦。照做。你以为用死力就行了吗？拔钉要有刚劲儿跟急劲儿。刚劲儿急劲儿。精神内藏貌似未以身一气，以气化劲，力发丹田，
这块豆腐这么臭啊？是块臭豆腐吗？进来。啊来，陪我练练螳螂拳。我才没空呢，疯疯癫癫的，还没给人打够啊！林老学吹打，自己练。别走。嗯，最近天天早出晚归，野到哪儿去了？快过来。什么事啊？嗯，别说我不教你，试试我的螳螂拳。小心弄两本书啊，爸爸。我去帮妈开饭。是这个老病鬼耍的花样啊。师父，上次让你借火遁逃走，哼，今天我看你再往哪逃。逃？我干嘛要逃？你那点螳螂拳我摸得比你还清楚，尽管放马过来。哼，见到了棺材你还要嘴硬？好，有你老婆跟你儿子陪葬，也算是你有福气。你找谁呀？嗯，我看你一定是包收烂账的。我不是包收烂账的，我是包收人命的。收买谁的命？苏花子也好，他儿子也行。哼，小子，你还想收买人命呢？我看你是自不量力吧。嗯，照你这么说的话，你是很能打的。三招要你的命，单棒朝阳，现在我叫你屁股朝阳。
围风泼水。送上门来了，哼，是又怎么样？哈，你不来找我，我还想去找你呢。怎么，你认识他吗？岂止认识，他烧成灰我也认得出。上次我跟爸爸就是被他们打的，当时不是我师父拉着我，你这个小命老早就没有了。哼，老兄啊，今时不同往日，你自己小心。你豆腐那么近，小心啊，我的枪法不太准。好在鞋子挡住，不然喉咙就穿了。打得你像条狗。你不要得意，有本事就杀了我，我师父干掉你老子就会来找你。老子苏师傅，这副棺材和你用。苏酒鬼，全靠我救了你一条命啊。哼，老命鬼，你少管闲事，你以为我打不过人家要你救？哼，苏师傅，想不到你找了个帮手。哎，你尽管放心，君子动口不动手，我才不会帮他的忙呢。啊，我从来就没叫人帮过我。这不关我的事啊。小心他的醉步螳螂穿心腿啊。谁让你教啊，我还不会。你不要我教是不是？六月债还得快，灵不灵马上见效。四九鬼，你还有最后一招？什么招啊？哎，赶快开溜啊！你死了你！爸爸，你没事吧？那老家伙，他又欺负你了。哎，我没事。嘿嘿，四九鬼，我的徒弟来了，你可有救了。是啊。我来对付这老家伙，替你出口气。哎呀，你嫌命长啊你！我都对付不了他，你不是送死吗？快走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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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开！哎呀，小子，打不过我徒弟，居然来找我的麻烦。好，我就仁慈一点，送你们俩父子上西天。嘿嘿。
你别跟我夸口，还认识这支枪是谁的吗？嘿，你的徒弟已经给我打得残废了，连华佗在世演技不好。哎，我说徒弟啊，你可别给我丢脸哦，露两手给你爸爸看看呢。师叔，我不会让你失望的。少年少没地方走了吧？他卖手。啊，醉汉脱牢。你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蝗虫，现在是醉螳螂还是蝗虫？
马到吴江收一难。甭叫了，这傻小子无可救药喽。幸亏是儿子打老子了。